好，那么刚才的话给大家讲到了我们对应的导入和导出别的一些方式，我们就已经讲完了。那么讲完之后的话，我们再来讲一下别的东西啊。好，这里的话是我们的 export 的关键字的话是将一个模块当中的变量、函数、类了等等的这些东西给它做一个导出，对吧？那我们如果希望全部导出的话，我们这里有方式一，对吧？然后呢，直接在我们声明的这个关键字的一个前面的声明的一个标识符的前面直接加 export。然后方式二的话是给它写上这里的这种东西，然后给它做一个导出。然后方式三的话可以给我们导出的标识符起一个别名，就是我刚才讲的3种方式啊，对吧？这个都已经讲过了。然后这里的话是 import 的话负责从另外一个模块里面导入我们那个内容，对吧？那导入的方式的话也有很多，这里的话有3种，都是我刚刚讲过的东西啊，对吗？刚刚的话都已经讲过了，对吧？好，那么我们讲完这里的这个东西之后的话，我接下来要再给大家做一个扩展啊，同学们，就是你在别的一些地方有可能会见到这种语法。我告诉大家，你自己这样写的可能不多，对吧？因为这种算是导入和导出的一种相对高级的一个语法。但是如果你会写的话，这个东西真的写起来很方便啊，同学们。这个一般你在哪里见到呢？在一些我们对应的开源框架里面，可能会见到别人这里的这种写法，因为老师哪种写法呀？就是将 export 和 import 给它结合起来使用。export 和 import 结合起来使用，什么叫做结合起来使用呢？好，我们这里的话来给大家写一下，对吗？来到我们这里这个位置，我在这里的话重新给你建一个文件，然后这里的话给你写个我们的，不对，不好意思，应该是我们这里的这个地方，的话我重新建一个文件夹，然后这里的话就是08的话，我们这里来个 yes module 来个第几个同学们？03，你要知道我们每个里面讲的什么东西啊？然后在这里的话给你写个 index HTML， 然后在这里的话来到我们这个位置，来到这个位置的话，我们现在这里有东西吗，同学们？没有东西的话，我现在给你这样来做，同学们看清楚啊！我在这里的话有一个文件夹，这个文件夹的话叫做 utils， 这个 utils 里面的话，我们可能会有多个文件，比如说我们这里的话有 format.js， 在这个 format.js 里面的话，我有一个对应的函数，叫什么函数呢？叫做我们的 format counter， 我们之前是不是经常这样写呀？对吧？我们的一个数字。然后在这里的话，我们就给它写个200万，对吧？200万，随便写呢。我这是写死的数据，真实开发是不是你给我传入一个 count 呀？然后根据这个数字，是不是决定返回万还是什么亿等等，是不是给做一个格式化呀？这个格式化，我们这里是写死呢，同学们。OK， 那么我们这里的话有这个函数，并且你会发现，我直接是不是将这个函数给它导出了？所以以后开发里面啊，同学们，如果你这个东西本身是一个工具，是给别人用的，那么你在写的时候，是不是就可以直接将这个函数给它导出了？那我们这里的话可以再给它导出一个，来一个我们的function，然后这里的话给它来一个 format， 还有什么东西同学们 ？date， 我们经常写的，对吧？我们这里的话写个，我们经常写多少呀？对吧？202011吧，来个11，对吧？好，来看我们给它写上这样一个比较特殊的一个日期，对不对呀？好，你看你们，我们给它写这么一个东西，写完这个东西之后的话，看清楚啊，你们，我如果现在在这里的话有个main.js。这个 main.js 里面的话，我想要去用一下刚才我们的这里面所导出的这些东西，这个时候我问一下大家，我应该怎么来做呀？应该是给它写上一个 import， 是不是给它导入呀？导入的话从哪里导入呢？从我们刚才的 utils format.js 里面。那么从这个里面导入哪些东西呢，同学们？刚才有个 format count， 还有个 format date， 那么我在这里的话是不是就可以调用它了？就可以对它做一个调用，对吧？然后调用之后的话，它会返回一个结果，返回结果之后的话，我们把这个结果给它打印一下。啊，这里的话来个我们的 format 我们的 data， 对吧？给它这样来用，这样来用之后的话，在我们这里的这个位置上，同学们，你就可以写个 script， 来个 src 的话，我这里引入谁呀？引入 main.js。那么这个东西我需不需要引入呢，同学们？不需要，你可以不引入。当然，你在这里引入也没有关系啊，同学们。引入的话，相当于浏览器在解析到这个东西的时候，它就会直接对我们这个文件是不是做一个下载了，同学们？它就会直接对这个文件做一个提前下载了。但是如果同学们你这里没有引入这个东西，你引入的是不是 main.js 呀？引入 main.js， 浏览器把 main.js 下载好之后的话，它是不是要对它做一个解析呀？就算你这个东西是模块化的，它是不是也需要解析它呀？而解析的过程当中，它发现你这里有引入什么东西啊？有引入 utils 的 format， 这个时候它是不是依然会通过这个路径去下载我们对应这个文件呀？所以你在这里不引入，它也是可以下载的，同学们。你在这里引入的话，它可能在这里解析到 script 的元素的时候就会下载了。你不引入的话，它是解析到这一句话的时候才会去下载我们对应这里的这个文件的。这种思路应该是很清晰的。我以前给大家讲到过，
你如果没有系统学习过我们浏览器加载一个网页的过程的话，我告诉大家，很多人都是这样认为的：一个浏览器加载网页是直接把一坨东西全部一起拿下来，然后开始给它做解析的，不是这样的，同学们，我是不是给大家讲到过呀？它是不是先下载谁 HTML， 然后遇到我们的 style 元素或者遇到我们的 link 元素，是不是才会去下载我们对应的 CSS 呀？然后遇到 script 元素，是不是才去下载 JS 呀？下载下来之后，是不是才解析呀？这个是它的真实流程的。但是我告诉你，很多公司在公司做开发的那些前端，他都认为这些东西是一起下载下来的，不夸张，同学们，真的很多人是这样认为的。但是我给大家讲过这种东西，你来这里，你这个思路也很清晰。我们的这个 HTML 遇到这个东西的话，是不是下载它呀？下载下来它之后，是不是要对这个东西做解析呀？不管是不是模块化的方式解析，我肯定要解析的。那么解析的过程当中，我是不是又遇到了这个文件啊？这个时候才会下载这个文件，对吧？就是这个意思啊。所以我们这里的话也是可以下载这个文件，并且解析这个文件的。好，那我们这里的话把这个东西给它跑一下，跑一下之后的话，来到我们这里的这个位置，有没有这个东西啊？有的，有这个东西，也有这个东西，说明我们刚才这个解析流程是没有问题的。那你说老师用呢，对吧？你好像没啥用呀。好，这里告诉大家这个东西啊，同学们，你看啊，在我们真实开发里面，我们去开发这个utils文件夹的时候，你觉得这个文件夹里面可能只有一个我们对应的这个工具吗？不可能，是不是这个里面可能会有很多的工具呀？除了我们的 format 的工具，也可能有什么工具呢？比如说我们举个例子啊，同学们，我这里还有个 parse 工具，这个 parse 工具是干嘛呢？我给你写个 export 之后的话 ，export default 呢我还没有讲到，你们待会儿再讲的。来看你们，来个我们的 function 之后的话，我在这里还有个解析歌词，对吧？来个我们的解析我们的 lyric， 我们前面是不是封装过这个函数呀？只不过那个时候我们是放到全局的，是不是放到全局的呀？现在我们给它放到模块里面，我解析歌词，然后你是不是给我传输一个歌词呀？lyric 的一个 string， 然后我给你解析好，解析好之后是不是给你返回一个宿主呀？返回的宿主里面是不是放着我们解析好的歌词？有没有印象，同学们？有印象啊，对吧？我这里的话给你写个歌词，对吧？好，再看同学们，我们这里的话还有这个工具，还有这个工具的，想想，在我开发这个 main.js 的时候，我是不是也可能会用到我们对应这样的工具呀？那用到这个工具的话，我就怎么做，同学们？再给它写上一个 import， 再给它写上一个 import 之后的话，这里怎么办呢？来一个我们的 from 什么东西啊？ utils parse， 从这个 parse 里面给它找到我们对应的 parse lyric， 能理解我的意思吧，同学们？可以啊。然后这里的话给它这样来做，这样来做之后的话，我们当前来到这里这个位置，是不是少加一个后缀名呀？少加一个后缀名，对吧？来到我们这里这个位置，哎，能不能拿到这个东西啊？可以。你说老师不就是这样开发的吗？是的，同学们，我告诉大家，你平常在开发过程当中，可能都是这样来写的，都是这样来开发我们东西的，都是这样来开发东西的。但是我告诉你，很多的框架，很多的优秀的框架啊，或者一些优秀的、更加优秀的一种组织代码的一种方式的话，我告诉大家，我们比较喜欢这样来做。比较喜欢怎么来做呢？看清楚了吗？我现在是不是在这个 utils 里面，是不是有两个文件呀？这两个文件是不是都在导出我们的工具呀？都在导出我们一些工具函数，甚至我们这里可能有更多，比如说我们有3个、5个，对吧？10个，你可能这里有很多的工具。那么有很多的工具的时候，我们比较习惯这样来做。看清楚，我现在给你讲的是一种我们的这种开发思想啊，同学们，就是我们如何去组织代码，是一种更加规范的或者一种更加好的一种设计思想。我给大家讲的是一种思想，我们可能会这样来做，同学们，怎么来做呢？在这个地方建一个文件，这个文件叫做 index.js， 因为 index 这个东西一般是不是会作为我们某一个文件的一个入口呀？整个文件夹的一个入口，所以我们会有这样一个入口文件。那么你说老师有这个入口文件是干嘛？通常是不编写逻辑的，一般是不编写逻辑的。当然有些情况的话也会编写逻辑，但一般是不编写逻辑的。那么这个入口文件用来干嘛呢？这个入口文件用来做这个事情的。import 来一个我们的点杠，当前目录下面是不是有个 format？format 里面有个什么东西啊 ？format count，format date， 然后在这里的话还有什么东西同学们？告诉我。还有一个 parse 里面有什么东西啊 ？parse lyric 是不是有这些东西啊？看到了吗？我在这个地方对我们这两个文件的东西是不是都做了一个导入呀？都导入进去这里了，都导入进去这要干嘛呢？我可不是准备在这里用的，而是准备怎么做？在这里统一导出，就是有一个整个文件夹是有一个统一的导出的一个出口的。那么别人在用的时候，他是不是直接使用我的统一的出口就可以了？
不需要来这里找这个文件，不需要来这里找这个文件，不需要。你只需要知道我是一个util的话，我有个统一的出口，你通过这个统一的出口里面去找我们对应你这里要导入的一些东西就可以了。所以我在这里给你全部做一个导入，全部做一个导入之后，我在这个地方统一给它做一个导出，能不能理解我的意思啊？可以啊，这是一种开发思想，同学们，对吧？你不这样做也没有问题，但是这是一种开发思想。那如果我这样来做的话，就意味着同学们，人家在这里还需要这样来做吗？同学们，不需要了，他只需要找一个文件就可以了，直接来个点 util index 点 js， 只需要这样来做，并且按照我们以前 Node 给大家讲到过的 require 的一个查找思路，甚至你这个东西是不是都不需要写呀？直接写个点杠 utils， 它是不是会自动去找里面的 index 点 js 呀？所以你连后面这个东西都不需要写的，对吧？你说老师，我们这里又不支持，没有关系，我们后面用 webpack 的时候也是一样。你去找某一个文件夹的时候，因为真实开发我们都是在 webpack 环境下面的，到时候你直接写个这个东西就可以了。只不过浏览器支持吗，同学们？不支持，所以我们暂时是给它写完整的，但是后面这个东西你可以省掉的。然后我们直接从这个文件里面怎么做，同学们？拿到 format、count、format、date、parse、lyric， 你看从一个地方统一给它导入我们的东西，导入完这个东西，你说老师这个太长了，阅读性有点差，我是不是交给我大爷呀？你可以这样来写，这样来写的话，阅读性相对来说就会好一点。我们有时候会这样来组织代码的，你会经常看到这种写法。这种写法的话，整个结构看起来稍微清晰一点点。好，但是一样，同学们，怎么写法的话都是一样的。当然这个是代码规范的一个问题。在这里是不是又将玩家点 js 了，对吧？好，玩家点 js 加上去，加上去的话，来到我们的位置，是不是也可以啊，同学们？也可以，对吧？好，所以我们可能会采用这种方式来组织我们代码。那么你采用完这种方式组织代码之后啊，同学们，我这里再给大家讲一个东西，什么东西呢？就是呀，有时候我们觉得这种写法有点太麻烦了。怎么麻烦呢？我是不是从这个里面拿到你所有导出的东西，然后直接，你看所有导出的东西给你做一个导入，导入完之后的话，在这里是不是又对所有东西做了一个导出呀？又对所有东西做了一个导出，所以我们在这里有这种写法，同学们看清楚啊！我在这里要这样来写了，要对这个代码再做优化了，同学们，对这个代码再做优化啊，再做一个什么样的优化呢？好，我给你写个优化一，我直接写个 export， 然后 from 点杠 format 点 js， 直接这样来写。你可能会见到别人有这样的写法，同学们，这种写法就是我要这里给大家讲到的，我们的 import 和 export 的结合使用。你这里不需要明确写我们对应的 import， 同学们，你只需要直接给它写上这里的这个东西。那么它表示的意思就是从这个里面给它做一个什么东西啊？导入，然后呢，在这里导入完这些东西之后，直接把这个东西怎么做？导出去，这就是它们的结合，同学们，把我们这个东西相当于，你看这里 export， 然后呢这里写个 from， 这个 from 其实属于谁呀？属于 import， 然后你 import 完这个东西之后的话，直接对它做了一个导出，这个就是它的语法，同学们，它允许这样来写，这是一种优化的写法，所以我在这里是可以这样来写的，这样来写是不是就不需要给它写成两段东西了？写成一段东西就可以了，对吧？整个这个代码的话会写得更加简洁一点。那这里是不是一个意思呀，同学们？是的，来一个我们的 parse 点 js， 然后这里给它导入我们对应的什么东西啊？刚才有个叫做 parse lyric， 并且是不是直接做一个导出呀？直接做一个导出之后的话，这里就搞定了。搞定之后的话，来到这个位置，能不能正常使用呀？可以。所以对于这个文件，我们可以这样优化。那除了可以这样优化之外，甚至我们还可以这样优化，同学们，来一个优化2。所以我讲很多东西是一步一步给大家讲的，对吧？你先得理解这个思想，然后再来告诉你这种东西到底是一个什么样的语法。看清楚啊，对吧？我们还可以这样来做。如果你从这个里面导入的所有的东西，在这里直接做一个导出，那么我告诉你，你在这里都没有必要这样来写。没有必要这样来写的话，怎么来写呢？把这个东西给我删掉，删掉之后直接写一个星，直接写个星。星的话是不是表示导入所有东西啊？导入所有东西之后，直接怎么做？直接把所有东西给它做一个导出，然后这里是不是也是一样的，同学们？所以还可以这样来写的，对吧？有些同学看到这种语法根本都不懂什么意思，因为之前的话，有好多同学问过我这种语法，老师我在一个框架里面见到这种写法，这种写法是什么意思呢？对吧？好，等一下你们，所以我们这里的话可以一开始就把这个东西给它掌握好，以后你可以自己这样来写，你看到别人框架的时候，你也知道这个框架什么意思，来到这个位置能不能这样用呀？可以，所以我们是可以这样优化，可以这样优化的，对吧？把原来的这种写法给它优化成了这种写法，你发现更加的简洁。
但是更加的简洁归简洁啊，同学们，我个人认为这种写法的阅读性相较于这种语法是不是要稍微差一点呀？对吧？因为这里我是不是可以明确看到我有哪些函数，是不是有哪些函数呀？这种我们就必须要进到这个里面，是不是才能看到呀？所以啊，同学们，从阅读性的一个角度的话，你可以采用这种写法；而如果你从简洁的角度的话，可以采用这种写法。我推荐大家在开发里面的话，给它采用这种写法，因为采用这种写法，假如说有我们另外一个人，比如说你是开发的，我们对应这样的工具，然后如果张三想要用你的工具的话，他只需要打开 utils， 然后呢打开这个文件，他是不是就知道里面有哪些工具了？就知道有了。但是你如果这样来写的话，他是不是还是不知道呀？还是不知道的话，那你说老师什么时候采用这种语法呢？如果你们在公司啊，同学们，对于有一些工具函数有自己特殊的文档的话，有自己对应的这个函数工具的一个文档的话，就是这个文档里面有说明我每个这个工具里面有哪些函数，并且这个函数怎么用。有对应的文档的话，直接这样来写；没有文档的话，可以这样来写。这样来写的话，阅读性会更强一点。所以它是不同的情况采用不同的一个方法。因为老师这么多，我哪能掌握得了呢？对吧？没有关系，同学们，我只是现在讲给大家，把这种思想都告诉你。因为如果我有些思想我不讲的话，其实你是不知道有这种写法的，对吧？但是我讲给你，虽然现在你还不会用，但是对于以后来说，你会不断的对你的代码做优化，对吧？那慢慢优化的话，你就知道你可以这样来写了。所以我上课的话，我会给大家讲很多这样的一个思想。对于我们有些同学刚开始觉得老师我想不到这种写法，那么你直接写这种写法没有任何的问题，同学们，没有任何的问题啊，对吧？因为从代码执行的一个角度来说的话是没有任何的问题的，只不过这种优化的话会更加的简洁一点而已。好，那么这个东西的话，就是我要给大家讲到的我们的 ES Module 里面的第3个我们的一个用法。那么这个用法的话，最主要是将我们的 export 和 import 结合起来使用，就这里这么一个东西。好，那讲完这个东西之后的话，我把刚才这部分先来保存一个视频吧，保存视频啊。